我宣布2010年上海世界博览会闭幕。I declare the Expo 2010 Shanghai, China closed. Je déclare close l'Expo 2010 Shanghai, Chine.朋友们，在这个令人难以忘怀的夜晚，让我们铭记世博带给我们的每一次感动。在这流光溢彩的夜晚，让我们共同回眸世博留下的每一段风景。现在，三位中国著名的男高音歌唱家魏松、莫华伦、戴玉强将再度唱响本届世博会主题歌致世博。与此同时，155名中外模特将头顶由再生环保材料制成的世博场馆模型，在这绚丽的舞台上构筑出一方流动的世博园。分享城市万分，这一刻我们聆听
好，谢谢，谢谢各位美丽的佳丽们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当古典与现代交汇，我们聆听着穿越时空的交响；当和谐与文明相遇，我们感受多元融合的魅力。在接下来的节目中，您将见证悬浮于空中的编钟奏响动人的乐章，您将亲眼目睹几十位少女或悬空而坐，或在空中翩翩起舞的梦幻场景。让我们共同体验艺术与科技的完美融合，共同体验东西方文化水乳交融的独特韵味。